怎么办啊，老龟？不知道。等等，我部队法阵怎么没了？肯定是那两个人干的。看看他们还在不在。这里没有，去其他地方找找。德古拉心想，让这个人当自己去仆人正好。看我的，乌拉乌拉变！现在你和我一起破坏人间吗？好，来。又有一个仆人，太好了，乌拉乌拉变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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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！又看见一个仆人，乌拉乌拉变。好了，该去找那两个人了。我们分头去找。好的。真是，通往人类世界的大门。我想到了，我们先装成人类。不要让德古拉发现，然后再慢慢想办法吧。